们台中市民军公教从事医护工作志工，身心障碍，退休农民。没有。哎，那如果这样都没有的话，你全票是100，摩托车是20，总共120。好。我预约那个露营区露营。嘿，露营跟住宿跟门票是没有关系。好。出去可以再回来。可以，我们会有统一发票跟明细。我们进出农场就是看那个明细。出示明细可以多次进出。好，120。好。你稍待一下，谢谢。哎，有没有20块？没零的。OK， 抱歉。找您80块。我们这个明细可以使用2天，就是进出农场，我们都是看这个明细。好，验票就可以多次进出。好，谢谢。好，包含露营区那边也可以使用。好，这边比较温暖嘛，因为这边现在是有太阳的关系。因为骑在别的地方，好冷啊。没有风，那现在是还稍微有点温度，等一下再过1个小时之后，开始温度降很快。好，谢谢。请进，我们左边有摩托车停车位。好。好冷。苹果，这么大箱。这么多，什么？
เ